这样更吓人。蜗牛。放弃。小林玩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大家好，我是夏天。哎，你是谁？我是凡凡。今天呢，我要和坤坤一起来玩，就是手影游戏了。嗯，手影游戏非常好玩，但是今天的规则呢，我们要抽取一个主题，然后根据主题呢，我们来做手影，让凡凡来猜，凡凡猜对我们俩谁的越多，谁就获胜了。哦，虽然听起来有一点难，不过呢，我接受挑战。因为你跟凡凡的关系好是吗？没错，凡凡今天就靠你了，靠你了，靠你了。石头剪刀布。哦，哇，这么多！哦，绿色的球。哦，这么长吗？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开始，开始，我们要准备了啊！我现在要做，你要猜我做什么呀？知道啊。这是一只狗。哎，还没有开，还没有结束。天下的鸭子，天上的天鹅。对，天鹅对吗？天哪，他竟然是天鹅的。对，猜不对就对了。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怎么样？你再仔细看，你看它动的样子啊。蜗牛。哦哦哦哦。蜗牛是这样的呀，这学学的蜗牛。嗯，老师教学。你这样行吗？行啊。我们樊老师说要这样喽。对。呀。哎呀。我来选一个啊。哎。红色。会是什么呢？好，我用三种方式来演绎这个，好不好？知道了。第一个方式啊，我们先用这样的。走，第一个就猜对了。上一轮呢，勉强过关吧。我看我会拿到什么颜色，就拿这个。哦，真的超级难。你看那个是在干嘛？噔噔噔，老虎。我们在最后给夏天姐姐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再看看，看看这个影子像什么？啊。我猜一下吧，是不是大象？对吧？对。但是凡凡没猜对，凡凡是大象。好，我来选一个球啊。啊，这个有点难呐。我来试一下，有点吃亏。凡凡，你看看这像什么？这像鸟。我们今天呢，其实还是可以给你一点点提示，你要不要？要。啊，这个要抽吗？当然要抽签啦。好，在一秒内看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让我们再给坤坤看一遍啊！三二一，灯一，好嘞。闪亮我的眼睛。那规则说是一秒啊。好好好，对不对？这怎么感觉这出不来呢？怎么感觉？这个什么长长的？长颈鹿。最后一次，我们再认真猜一遍，好不好？最后一次，一次。这样更小。蜗牛。放弃。哦，绿色。啊？这个也太难了吧！哇！那刚才你让我有一个机会，我给你一次机会吧，好不好？啊，好的。你选一个。啊，在30秒内重新看我。呀吼，30秒！导演，你是不是那个？我给你看30秒，来。哎，怎么完全没有他的感觉呢？没，我在这边呢，给你做一遍。哈哈。来，最后给我们樊老师一次机会。樊老师，你觉得他是什么？姐姐。觉得是我。哦，坤坤是什么？坤坤是。这也算对，凡凡来来了，最后一个球好像是这红色。嘿，啊，这个也太难了吧！要不这样吧，我现场给你出一个。可以，我们来新题目了，来一个这种形状，然后放了一根、两根、三根、四根。这什么？一根、两根、三根、四根，吹一下。这树。
不是树，是吃的。菠萝。菠萝。错。好了，今天的游戏呢，最终以我胜利，坤坤输掉。那么今天呢，输的人是有惩罚了啊？哎，但是有个时间限制，我们来按一下吧，凡凡你来按好不好？来吧，然后你再按那项，停的时候你按，就，哎，12秒，哎呀，漂亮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可以挠坤坤哥哥痒痒，12秒，好不好？我们数倒数啊，3、2、1。开始！哈哈哈哈哈！好了，今天我们玩了这个非常有趣的手瘾游戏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如果你们觉得好玩的话，也可以在家里面跟父母一起玩。那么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